大家好，我是六度世界的六博士，我与小六子为大家主持财经扫盲课。关于财经、股市的扫盲节目，主要内容包括：一、银行股的跳舞派对，股民踩着节奏买卖；二、熊市的冬眠策略，投资者学会打呼噜；三、全球股市的美食节，投资者的口袋也饿了。那么，小六子可以先跟我们说说银行股的跳舞派对，股民踩着节奏买卖。好吧，同学们，今天我们来聊一个金融界的舞会——银行股的跳舞派对。想象一下，华尔街就像是一个巨大的舞厅，银行股则是那些身着正装、步伐优雅的舞者，而股民们，他们就是那些热衷于跳舞的舞伴，时刻准备着加入这场节奏明快的派对。首先，我们得知道，银行股之所以能在股市的舞池中翩翩起舞，是因为它们通常与经济周期的音乐节奏紧密相连。当经济好转、利率上升时，银行股就像是听到了摇摆乐，它们的盈利能力随着利差的扩大而提升，股价也随之起舞。反之，当经济放缓、利率下降时，银行股就像是被迫跳慢3步，盈利受压，股价也可能步履蹒跚。现在，让我们来看看股民们是如何在这场舞会上尽情舞蹈的。有些股民就像是经验丰富的舞者，他们能够准确地听出经济乐队即将改变曲风，从而在银行股开始旋转之前就找到了最佳的舞伴。他们在股价低迷时买入，在高点时卖出，就像是在舞池中轻盈地跳着完美的华尔兹。然而，并不是所有的股民都有这样的舞技，有些股民可能就像是舞会上的新手，他们试图跟随音乐的节奏，但总是慢了半拍。他们可能在银行股已经跳得太高时才加入舞会，或者在股价即将起舞时过早的离场。这些股民的舞步可能显得有些笨拙，有时甚至会踩到自己的脚。不过，最有趣的可能是那些试图预测音乐何时停止的股民。在这场舞会中，总有一些人认为自己能够预知最后一首曲子何时结束，从而在大家还沉浸在舞蹈中时悄悄溜走。但往往现实是，经济的乐队很少按照他们的预期来演奏，这些股民或许会错过最精彩的舞曲，或者在音乐尚未结束时就匆忙离场。总之，银行股的跳舞派对是一场充满节奏和不确定性的盛宴。股民们在这场派对上的表现，既取决于他们对经济节奏的敏感度，也取决于他们的舞技和策略。而作为旁观者的我们，不妨就坐在旁边，享受这场精彩的舞蹈，同时也许能从中学到1-2个关于节奏和时机的课程。毕竟，在股市这个舞池里，最好的舞者往往是那些既能随着音乐起舞，又知道何时该休息的人。谢谢小六子的介绍，那再跟我们介绍一下熊市的冬眠策略，投资者学会打呼噜。各位投资界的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我们来聊聊一个既古老又时髦的话题——熊市的冬眠策略，或者说，当市场熊出没时，投资者如何学会优雅的打呼噜。首先，让我们来回顾一下自然界中的熊是如何冬眠的。熊在冬眠期间会减慢新陈代谢，降低体温，减少活动，以最小的能量消耗度过食物稀缺的冬季。这是一种生存策略，让它们能够在春天醒来时重新活跃并寻找食物。那么，投资者在面对熊市时，又该如何效仿这些聪明的大家伙呢？首先，我们得认识到，熊市就像是投资生态中的冬季，资源变得稀缺，风险增加，市场情绪低迷。在这个时候，投资者需要调整自己的新陈代谢率，也就是说，减少交易频率，降低投资成本，保持耐心，等待春天的到来。接下来，让我们来看看几个冬眠策略的要点。一、减肥。在熊市来临之前，聪明的投资者会减少高风险资产的比重，就像熊在冬眠前会大吃特吃，储存脂肪一样。这样一来，即使市场食物收益稀缺，也能有足够的脂肪资金来渡过难关。二、找个舒适的洞穴。投资者需要找到一个安全的地方，也就是将资金投入到那些即使在市场低迷时也能提供稳定回报的资产中。这就像熊找一个温暖的洞穴一样，可以安心的睡上一觉。三、保持体温。在熊市中，投资者要保持一定的投资活动，就像熊在冬眠时仍然会偶尔醒来调整体位，以保持体温。这意味着投资者可以适度关注市场动态，寻找那些可能被低估的投资机会。四、春天的准备。熊在冬眠结束后会饿极了，他们会立刻去寻找食物。同样，投资者也应该为市场回暖做好准备，这包括研究哪些股票或资产在熊市中被错杀，
有望在市场复苏时带来丰厚的回报。最后，记住，即使在熊市，也不是所有的投资者都在打呼噜。有的人可能在那里磨砺自己的爪子，准备在春天到来时抓住第一批鲜嫩的投资机会。所以，即使你选择了冬眠，也要保持一只眼睛半开，随时准备迎接市场的春天。总之，熊市的冬眠策略就是一种耐心等待、保守应对的投资哲学。在这个过程中，投资者可以好好休息，养精蓄锐，同时也要保持警觉，准备在市场回暖时迅速行动。记住，每一个熊市最终都会过去，春天总会来临，而那些能够优雅打呼噜的投资者，往往能够在新的一轮牛市中收获满满。谢谢小六子的介绍，那再跟我们介绍一下全球股市的美食节，投资者的口袋也饿了。各位投资界的美食家们，欢迎来到全球股市的美食节，一个让你的资产口袋也能感受饥饿的奇妙盛宴。在这里，我们不仅品尝各种经济指标的酸甜苦辣，还要细细品味市场情绪的五味杂陈。请系好你的围裙，准备好你的味蕾，让我们一起探索这场盛宴背后的故事。首先，我们得了解这场美食节的主厨们、央行官员、政策制定者，以及那些能够通过财报调味的公司高管。他们的每一个动作都像是在调整火候，或是加入新的调料，影响着整个股市的风味。当央行官员宣布降息，那就像是在炖股市大锅菜里加了一勺糖，让投资者的甜蜜预期膨胀，市场气氛变得热烈起来。反之，如果他们提高利率，那就好比撒了一把盐，让那些负债累累的公司感到口干舌燥，投资者的口袋也跟着感到了饥饿。而政策制定者，他们的税收政策和监管措施就像是调味料，能让市场的味道发生巨大变化。一项新的贸易协定可能会让市场尝起来更加国际化，而一条限制性的法规则可能让投资者觉得市场的味道突然变得苦涩。至于公司高管，他们发布的季度财报就像是告诉你，这道菜究竟是不是看起来那么美味。一份超出预期的财报，就像是在股市的盘子里撒上了满满的奶酪，让投资者的口袋感到满足。但如果财报不尽人意，那就好比是发现了一根意想不到的鱼刺，让投资者的口袋突然觉得不那么舒服。在这场美食节中，投资者们就像是尝试各种菜肴的时刻。有的人喜欢追求那些辛辣刺激的短线交易，有的人则更喜欢那些像炖煮多时的低风险长期投资。不过，不管是哪种口味，市场总有可能给你一个意外的惊喜，或是一个不速之客。最后，让我们不要忘记，股市的美食节是一个长期的盛宴，它不像一顿饭那样很快就结束。投资者的口袋可能会因为市场的波动而时饿时饱，但只有那些耐心等待美味佳肴熟成的人，才能在这场盛宴中享受到最丰盛的果实。所以，亲爱的投资者们，当你在全球股市的美食节中品尝各种滋味时，记得要保持你的食欲，但也别忘了适时的给你的口袋也加点食物。毕竟，一个好的投资者就像一个精明的食客，总是知道什么时候该吃，什么时候该等待下一道佳肴的上桌。总结起来，银行股的跳舞派对是一场充满节奏和不确定性的盛宴，股民们在其中扮演着各种角色。有些股民是经验丰富的舞者，能够准确地把握市场节奏；有些股民是舞会上的新手，试图跟随音乐的节奏，却总是慢了半拍；还有一些股民试图预测音乐何时停止，想要在大家还在热舞时溜走。在这个舞会中，股民们的表现取决于他们对经济节奏的敏感度、舞技和策略。熊市的冬眠策略是一种耐心等待、保守应对的投资哲学。投资者在熊市中可以减少高风险资产的比重，找到一个安全的投资港湾，保持适度的投资活动，并为市场回暖做好准备。在这个过程中，投资者既要学会休息养精蓄锐，又要保持警觉，随时准备迎接市场的春天。全球股市的美食节是一个让投资者感受到市场波动的盛宴。央行官员、政策制定者和公司高管都是这场盛宴的主厨，他们的动作和决策都会影响市场的味道。投资者需要像美食家一样品味各种经济指标和市场情绪，同时保持食欲和耐心，以适应市场的波动。无论是银行股的跳舞派对，还是熊市的冬眠策略，投资者都需要保持谨慎和灵活，时刻关注市场的节奏和变化。只有那些既能随着音乐起舞，又知道何时该休息的人，才能在股市这个舞池里舞出最美妙的舞姿。那么，亲爱的观众们，
你们对银行股的跳舞派对和熊市的冬眠策略有什么样的想法呢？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们的观点和问题，让我们一起探讨这个金融世界的精彩。谢谢大家收看6度穿越系列节目，这个节目由媒体专业人士、科学家、工程技术人员编纂、设计、制作。但是，这些内容并非用于做出决策或法律裁定的基础。欢迎在节目留言区发表您的见解，纠正节目可能存在的错误。谢谢大家收看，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给我们节目点赞。